各位朋友，大家下午好。今天是2022年7月29号，星期五。一周的时间呢又收官了啊。那么到本日为止啊，这周K 线大势已定。那么七月份啊也已经收官。那接下来呢，我分别以周线周期和月线周期啊，给大家做一个关于大盘的一个分析。那首先来看周线周期啊，这个图表里面呢讲的就是周 K 线啊。那么这个周 K 线呢，整个的这个图表，这是从2015年那个6月份的高点开始啊讲起。那我们看一下啊，图中呢这根深蓝色的趋势线啊，我们看到对后续市场的影响还是显而易见的。那我们说在这个之前呢，2015年年底、2018年1月份的最高点、2020年7月份的那个高点啊，我们三点一线啊，我们看到后续呢对市场的影响是非常的强。那我们看到整个2021年的这个过程当中啊，这个深蓝色的趋势线啊，它就是一个重要的支撑位。那么在之前呢，都是什么？都是这个市场大盘上行的这个阶段性的高位啊，遇阻回落或者是休整。在2020年，大约是11月份上穿之后，那这个局部的位置我们看一下，在这个全年啊，去年的全年的大部分时间里边，这个深蓝色的趋势线呢，它就是一个非常强的支撑位，在今年3月份啊，在这个地方有效击穿之后呢，然后呢，我们看到下方呢，最低点啊，踩到了2863点的位置。然后之后反弹到这根深蓝色的趋势线附近啊，尽管有一周是站上来了啊，就这个局部这个位置，但是呢，接下来的这一周啊，那么高位出现一个调整的回落啊，回落之后，尤其是3周前的那根大阴线啊，大家还记忆犹新啊。周 K 线当中呢，我说了啊，周 K 线这个调整空间应该是有限的。那么为什么说有限啊？其实逻辑上非常简单，一个是估值。目前呢，A 股的上海市场为例啊，平均的市盈率只有12倍。银行呢是历史上估值最便宜的时候。这是从整个两市的这个基本面一个估值方面啊，跟大家讲的一个逻辑啊。另外呢，就是半年报基本上就告一段落了啊。将近一半啊，这个上市公司披露业绩。一多半的披露业绩的上市公司啊，将近一多半啊，我在前几次啊，我跟大家讲过啊，关于这个半年报的情况，一共披露是将近1800只啊，那么1200家上市公司呢，业绩呢是迎来向上的拐点，或者是大幅预增，或者是预盈啊，那么只有600多只呢，这个是。有业绩下滑或者是还在亏损的状态啊，整体上来说呢，就是说上市公司的这个业绩向好的占了一大半啊，就是这么一个情况啊。没有披露业绩的那些上市公司啊，它基本面没有什么太大变动，基本上上下10%啊到20%之间啊，认为呢没有什么太大的波动啊，所以说半年报它可以啊不披露啊，所以就大概就这么个情况。总之呢，半年报的这个靴子基本上落地啊，对市场的影响已经几乎是没什么影响了。那么接下来的是什么？就是市场呢自我修正啊，自我修正。那在上周的这个周五的讲解当中，跟大家讲A 股大盘的这个周 K 线啊，整个这个周线的走势当中啊，有两根重要的大均线非常重要，一个就是31周啊，一个就是什么？一个就是181周均线。那我为什么要讲这个181周呢？那我们看到3周前的这根阴线呢，最低点刚好是在181周这个地方啊，跌到这儿。那么大家啊，正以为啊，这个光头光脚的这个大阴线下杀，以为会马上击穿181周，不料我们看到上周呢，果然呢收了一个中阳线。啊，踩在这个181周这个均线上方啊，接下来本周呢是什么呢？是一个十字星啊，上下的这个我们看到这个跌幅啊，比较有限，那上影线、下影线啊，有一定这个长上影线、下影线，那接下来我认为说，本周的成交量
已经是连续一二三四五六七啊七周的一个下滑，是吧？成交量呢已经达到了一个比较地量的水平啊，从这里面可以看出来啊。那我在这里面给大家标注一下，那我们看到这个红色的这个线就是我标注的这个周线级别的一个成交量，对吧？每当周线级别成交量达到这样一个水平，基本上这个地方市场呢往下的这个波动啊，尤其是在调整阶段再往下空间应该是比较有限啊，尤其是前几次啊，我们看到这个地方，这个地方有一次啊达到这个红线附近，对应的这个地方是连续六周的反弹啊，然后我们看到之前还有啊这个地方，对吧？那也是在横盘啊横盘，那么还有一个地方就这个位置对应的这个地方啊，我们看到后面几周是连续上行的。那么这次呢，我们看到这个周线的成交量又已经达到了跟之前的雷同的情况啊，尤其是下杀过程当中，尤其是在重要的支撑位181周这个位置啊，我认为这个地方基本上呢说下杀的空间不大啊，下周我认为还是逢低继续去关注那些啊近期遭遇短线错杀的一些半年报基本面财报非常不错的个股啊，就是说主线还是那几条啊，我说一个是新能源车啊，围绕新能源车展开的几个题材，就是一个就是电池啊，电池有锂电池、钠电池是吧？这个各种各样的一些这个电池，然后呢还有一个就是新能源啊，储能和这个光伏和这个风电啊，包括水电啊、绿电这一块。那么还有一块啊，就是我认为是半导体啊。半导体呢，因为今天的这个我们看到这个境外啊，就这些消息啊，说2800亿美元的这个叫芯片科学芯片科学这么一个提案啊，已经获得参众两院的通过，对吧？下一步就是美国总统的这个审批。那么这个方案其实呢，表面上看啊，是要美方要是要扶持它的一个半导体产业，实际上从另一个层面来讲呢，是针对啊这个我们国家这个啊举措比较大，对吧？那么所以说芯片板块今天呢，发现呢是整个啊出现了一个局部的调整，但是我认为这个调整是有限的啊，因为我们的大基金产业，对吧？基层电路大基金扶持芯片产业这个举动早在3年前、4年前就开始了啊，这个我们早已经坐在了前面啊，把这个资金方面的投入，当然了现在呢就是有些跟芯片相关的产业链上的一些环节啊，目前呢国内已经取得了比较大的一些进展啊，除了光刻机之外，那么其他几个芯片的制造环节啊都还不受影响啊，因为是我们自己的国产的啊，国内的自主创新的这个力量还是比较强的啊，所以呢接下来我们说芯片的这个行业啊，要等待这个我们说上海的这个28纳米制程的这个光刻机啊落地啊，因为去年年底有一次是确实是报道是出来了，但是最后审核呢没有通过，对吧？那么接下来可能经过半年左右的这个一些工艺上或者技术上的改进啊，我相信可能今年内可能还会推出来啊，一旦这个光刻机出来之后，国产的光刻机啊正式亮相之后，那么芯片将迎来爆发性的一个上涨啊，所以说整个半导体的这个是虽然是短期利空啊，短线利空，那就中期来讲，我认为它的这个方向没有错啊，还是继续向上啊，虽然是短线就是受这个今天啊所谓这个消息的影响啊，我认为这个影响是有限的。那么从今天的这个整个的涨幅榜的这个情况来看啊，那么整个来讲呢又发生了新一轮的这个所谓资金的轮顿啊，那么半导体虽然跌了，但是上涨的都是什么，都是这些所谓大消费啊，农业相关的，然后呢储能啊什么，今天讲的这个像新能源啊，像光伏一类电池一类的啊，新能源车，那么今天的资金呢还在流入啊，还在流入。那接下来我刚才接着刚才的话题啊，我是跟大家讲了一下周线啊，周线角度。那么周线角度其实181周均线呢它是很强的支撑位啊，我认为接下来呢还会在这个大均线位置企稳之后，
还以啊这个整个的一个上行为主啊，所以说大的形态方面我也跟大家讲过，无非就是做一个什么所谓大型的一个头肩底啊，周线级别也有也能看得出来啊，左肩头部是吧，这是头部，头部，然后呢这边是右肩啊，那么整个来讲呢，右肩呢现在的雏形啊基本上形成，那么一旦的大型头肩底形成之后，后面市场还是持续向上啊。那么更大的形态其实从月线周期啊可以看得出来啊，那么这张图表里边呢是讲的这个，我说七月份收官啊，七月份呢是这样的一个以这个中阴线的方式收盘啊，收官，收官的这个结果我们看是实际上是上行过程当中啊，比这六月份略为这个缩量啊，这个缩量呢显然是拳头伸回来再往出打，对吧？那么从大的形态月线的角度来看啊，那么早在之前呢就给大家讲过啊，这个红色的长线趋势线，那么这根趋势线呢是从1997年512点开始啊，我们看到历史上每一次最重要的一个大的拐点都是在这个红色的趋势线附近企稳啊。那么截止到今年的这个四月份那个最低点啊，应该是这个地方也是在红色的趋势线附近企稳啊。那么一到这个地方就爆发一轮月线级别的啊超级的大行情或者是牛市啊。那我们看到1849点那个位置，虽然说没有贴近到这个红色的长期趋势线，但是呢已经很近了啊。这个地方无非就是一个洗盘的动作，然后接下来我们看到最后这个拉起一波行情啊，1849点一路涨到多少呢？涨到5172点。那么最近的一次靠近的这个红色趋势线附近就是2019年的四月份那个最低点2440点，这个地方也是企稳之后回踩一下，然后再企稳，然后今年呢四月份又踩到这个红色线附近啊，然后呢再度两个月又开始拉起来，那么这根将近27年的啊这个红色的月线级别的大的趋势线啊，我认为这根趋势线非常重要啊，那么我们看到每次到这个地方都是启动牛市的时机。那么这根趋势线呢从2019年一月份开始，其实市场呢进入了一个比较慢牛的这么一个节奏啊，我们看到每次踩到红色趋势线并没有出现单边的连续一年以上的这样一个上涨啊，而是说涨了大约是几个月之后，然后出现这个回踩，然后后边呢这个尤其是2020年三月份又在这儿踩一脚，然后起来之后啊一路涨到这个2021年的这个2月18号啊，还没到一点一年，但是我们看到就涨了几个月之后还是大横盘啊，大区间波动，然后下来以后今年四月份又踩到这根线上，那么这根线应该是一个我认为长期的一个线，每当踩到这个位置啊，大家一定要注意，我认为这个市场呢基本上就调整结束啊，今年四月份的这个周 K 线盘中啊击穿了红色趋势线，实际上是做一个诱空啊，诱空的动作，这个诱空的动作怎么看得出来呢？1849点啊，以这个九年前那个最低点啊1849点，然后呢2019年三年前的最低点2440点，两年前的最低点，然后2649点啊那个位置，我们看到三点一线，刚好呢在后边也起了作用啊，在四月份的最低点2863点刚好踩到这个位置，对吧？所以说呢，我们看到是芝麻开花节节高啊，你从大的这个框架大的时间周期来看，这个红色的大的趋势线是没有问题的。我们看到很快，五月份收官就站到了26年的这个红色的趋势线上方，然后六月份又一根大阳线，七月份短线出现回踩，八月啊收阳的概率非常大啊。所以说我说这个今天是七月份的最后一个交易日收官了啊，阴线不可怕啊，这个地方涨两个月。无非就是进二啊退一，对吧？然后这样的一个慢牛节奏还是在持续当中啊。那么整体上来看呢，就是这个A 股大盘的这个形态啊走的还是比较完美比较漂亮的。那我们再放大一个格局再看一下啊，5178点以来第一轮回踩下来，我们看到这个地方啊非常像什么呢？像一个超级的啊这种大型的复合头肩底形态啊，一个双底，然后到了今年四月份
又做这个做一个所谓右肩啊，怎么看呢啊？那这个位置当年的2638点啊，2016年二月份那个低点，这个地方我把它叫什么呢？叫左肩啊，左肩。那左肩在这儿啊，然后头部呢是两个头啊，底部的头部，一个是2019年一月份那个地方，这也是个头部啊，这个是双头结构啊，双头的底部形态，对吧？是个双头，是吧？这个地方是左头，右头在哪呢？在这个2020年三月份那个最低点，这也是个低点。这个双头结构，然后再一轮上行啊，上行之后回踩，那回踩呢刚好又踩到这个我们粉色趋势线附近啊，粉色长线九年趋势线附近，那这个地方我认为它就是做了一个右肩啊，月线级别的右肩，这个形态的这个级别非常大。那么这样的话很显然啊，它是做了什么呢？其实就是做一个我们讲的就是一个复合头肩底的大型的底部结构。那么这样的一个形态预示着后市呢将出现呢以后啊有几年四五年的时间，我认为会走出一波超级牛市的啊这么一个行情。当然眼下呢是以纠结啊，当然是你是处于大底部形态这个阶段啊，那市场呢它处于纠结的阶段啊，处于纠结的阶段，这个很正常啊，没有任何一波大行情是一蹴而就的。所以这个地方这个大的啊所谓超级的这个底部的复合结构啊，复合头肩底形态，就是为未来的这个超级的行情啊在做准备啊。所以目前的这个月线级别啊，我认为这个形态基本上快走出来了啊，所以这一点呢大家需要放心一下。那接下来啊我们回到近期的一个行情的情况啊，还回到刚才这个话题。那么今天呢三大股指呢出现不同程度的这个调整啊，当然是跟一些消息有关啊。我开始也说了，那么今天带动股指下跌的是什么？其实就是科技板块啊，科技板块冷不丁啊，我们看到这个来了这么一个消息啊。其实呢，我们正看到是昨天资金还在流入啊，净流入的力度还比较大，那反倒是今天呢，突然又开始往出走啊。那么市场当中确实有一部分游资或者是散户呢，他比较担心啊，担心接下来说。我们的这个芯片产业是不是要受到打击，对吧？会不会要那个什么，要下跌，对吧？大家都担心的问题，对吧？从今天资金流出的角度，其实芯片整个这么大的行业，今天流出的资金有限啊，仅仅是不到11亿啊，很小的一个资金的主力资金的流出。但是我们看到这个中小散户这个资金啊流出的这个恐慌力度比较大，那么中单资金流出将近28亿。一般的大单的资金流出将近20亿，小单资金将近9亿啊。我们看到都是什么？都是散户往出卖啊，都散户往出卖。机构呢，受点影响，但是流出很少啊，不到11亿啊，这就是超大单资金一个情况。所以我认为这都是短期的啊，就是对心理层面的影响都短期的。所以今天科技概念呢，这个包括国防军工啊，包括半导体啊、元器件，今天有一定的调整，跟这个是。我刚才讲那个消息啊是有关的啊，所以说市场的影响是短期的。我认为下周呢这个大盘将继续啊迎来这个上行的走势，那么下周的周 K 线很可能就是一根阳线啊，那么已经是本周是一个阴线，但是下周也阳线的概率比较大啊。那么周线的角度这个地方我已经刚才跟大家说了啊，所以说181周均线这个位置啊还是一个强支撑，大家一定要记住啊。为什么说强支撑呢？回顾一下之前历史啊，181周从2011年开始，我们看到每次高点啊它很漂亮啊，到这个地方都是什么，你要跌下来反弹到这儿就是继续下啊，整个这个阶段啊整个都是，那么一旦突破181周就是加速，是吧，加速上行。回踩的时候2016年二月份也是贴着181周运行啊，那么181周一旦跌穿是什么，后续又一轮升跌，对吧，升跌，那么根本就没有什么，没有暂时这个止跌的机会。那么之后呢横盘过程当中这个小区间之内啊，就是局部这个小区间可以说是181周在这儿起了关键的一个压力的作用啊，这个地方压力是吧，这儿压制，这儿也压制，对吧，好几次，这儿是一个又多的形态啊。那么接下来贴着181周，181周一旦放量突破，看这个位置啊，这是处于2020年的那个七月份那波行情啊，一旦突破之后这个地方就是加速，对吧，
那么然后我们看到后边呢，就是这是支撑啊，跌穿之后是反压。那么整个在这个大部分的时间里啊，在2020年的下半年的过程当中，180周就重要支撑。今年三四月份呢，有几周我们看181是被跌穿了，跌穿只能说这个地方是个诱空啊。刚才月线级别月线级别的这个长趋势线已经跟大家说清楚了啊，所以这个地方它是做了一个诱空啊。那么再度回踩，那么上穿之后再度回踩，那个地方就是一个稳定的一个结构啊，这个地方应该是撑住了啊。那么接下来呢，突破31周上方的31周，那就该挑战年线了啊，就是这样的一个大概的一个脉络啊。那么短线啊，这些科技板块我认为问题不大啊，那么也就是市场的应急性反应啊，出来一个相对利空的消息，对吧？马上这个投资者第一，哎呀，我要避险啊，根本不会看这个技术面啊什么各方面，他只觉得这消息有点吓人啊，那么赶紧就卖，对吧？其实往往是反应过度啊。今天还有一些板块呢，比如说刚才讲了啊，那个跟电气设备相关题材，光伏啊、储能啊、电池啊，对吧？包括光伏屋顶、BIPV、风电。都今天表现都不错，新能源啊，属于新能源啊，电池啊，燃料电池，对吧？那今天整个来说呢，这个资金都在净流入，而且流入的力度依然非常强，光伏呢继续流入，是吧？今天又流入了43亿啊，这都还是市场主线，对吧？新能源车和电池，对吧？这都还是依旧是市场主线呢。那么今天呢又添了两个热点，就是说涨幅比较强的这个猪肉啊、鸡肉啊又来了啊。我之前记得给大家讲过，我说这个猪肉因为这个现在这个饲料的一个涨价，你猪肉不可能不提价啊。再一方面，我们说养猪这个产业呢已经逐步走出了低谷啊，大家有空如果去一趟菜市场，就发现呢猪肉比前两个月明显的贵了，对吧？所以你看到整个猪肉这个板块啊，这个机会是不是又来了呢？啊，所以说下周值得我们重点关注的几条主线啊，除了我刚才讲的包括这个芯片题材啊可以继续逢低关注之外，对吧？那么然后半导体啊，三代半导体啊，包括一些像氮化钾之类的，那么还有就是这个新能源啊，然后电池、新能源车，对吧？这还是主线，对吧？那么然后就再增加一个，比如说今天突然开始逆势上行的猪肉、鸡肉啊，这些所谓这些我们说养殖类的啊，这样的一些题材，大家呢下周还要继续分地关注啊。好了，今天的这个分享呢就跟大家讲到这儿啊，祝大家周末愉快，下周投资顺利。